骑虎难下，56岁蔡斌陷入两难境地，朱婷宣布重大决定，林颖无奈。大家好，我是斌哥，欢迎观看斌哥聊球。女排征战是联赛，目前拿到了6胜2败，排名跌落第5，对此不少球迷心绪复杂，看着中国女排输球的场面确实非常于心不忍。再加上赛后蔡斌还表示，我们的主力核心林颖、巩湘雨、王媛媛都不同程度的伤病，让球迷更加担心之后中国女排该如何应战越来越强的对手，越往后肯定越难打。而我们的主力阵容一开始到现在没有变化，也让对手早都摸透了所有的套路，所以这样的打法很难走到最后，巴黎奥运会门票更是艰难。对于蔡斌来说，现在也是骑虎难下，陷入两难境地。一方面，如果不叫回朱婷，那么只能靠着这套阵容死撑到底，而如果球员伤病严重并且多发，那么仍然是难以改变失败的结局，还会影响之后备战以及之后的赛事。另一方面，如果叫回朱婷，其他球队都是二队出战，朱婷现在是养伤为主，把这位带伤顶级主攻召回对战似乎更不合理，更容易被诟病。但根据最新的消息，朱婷方面宣布了重大决定。据媒体爆料，朱婷正在和蔡斌进一步商讨回归国家队事宜，相信第三战或许能够等到朱婷的亮相。对此林颖也无奈，可以看到林颖确实非常尽力了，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